哎，大家好，再跟大伙唠唠嗑啊！一晃真快，今天27号，这1月27号多快，几天就过年了。猴哥，再跟大伙报告报告这加拿大的病情吧，还说说我们这安省这块，今天呢还挺冷，今天白天都零下4、5度了，明天白天零下7、8度，晚上零下14、15度，好像连三天都这么冷，这是今年入冬以来最冷这么些，好像连三天都零下了，白天零下7、8度。晚上零下14、15度了，这几天是很冷的吧？加拿大以前也这么冷，但是现在这几年真的不冷了。今天昨天下了点雪，猴哥也把雪给铲了。下面猴哥跟大伙说说这个加拿大的病情吧。有一个养老院呢，从发病以来这3月吧，100人有病里头，一共的养老院才200来人，一共100人眼病啊，死了46人，这很可怕的。你想，这死亡率都占46%了，这还是。很麻烦，这病真的很好像这种病，说这种病变异了，不知是真是假。今儿猴哥看新闻了的，看说的嘛。今天这安省啊，发病是1670例，比以前少多了。以前那几天不都3000例吗？连着3天低于2000例了，死了那安省的49人。但多伦多发病率，就是猴哥住这个市区这呢，是450人发病率，死了49人。不管怎么说，每个人保护好自己，真的没办法治病。你看猴哥今天又出去买菜，抠人还是那么多，还有老外，但是猴哥也细心瞅，还有不戴口罩，有戴口罩的，好像是不戴口罩不让进了，但是我也不知道那个人怎么进去的，也还不戴口罩，但是管理得很严的，因为你出多少人，进多少人，他是控制的，但是这个靠自己控制没办法。这个病像我们家儿子有个朋友，就是有这个病了，19岁。他就去一趟那个沃尔玛，哪儿也没去过。回家以后就发病了，19岁嘛。因为上医院没地方住院呢，就得搁家住了7天呢，一点点反正也好了，就得这个病，什么也吃不了喝不了，得这个病。这是猴哥听说的，不知是真是假。我儿子的同事的朋友得了这个病，这个病好像年轻人得上都没什么事，但是你老年人得上真的很麻烦，特别有像我们这种慢性病的。什么老年人？你看这发病得病的，因为没有的，好像都是老年人居多吧。还有啊，今天有网友问猴哥，就买那个护面机呀、啊，那是我女儿给买的。大伙看看，就是今天呢，大伙看看就这个牌子，大伙能不能看清这个型号？就是猴哥英文不好，让大伙看看这个商标或者标志就行了，就是这个。因为多少钱呢？猴哥不知道为什么呢？因为是我女儿给我买的，圣诞节给我买礼物。但是你说加拿大这办事多慢，今天都1月27号了，圣诞节是12月25号，他都1个多月了还没送过来，1个月零2天才给猴哥送过来，那也没办法，也不能说什么，因为姑娘给买，所以猴哥不知道价钱，希望你能理解啊。但是 Costco 今儿猴哥去看的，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型号的，他有卖是371块钱没加税，你要上 Costco 就看了就有卖的，他那。今天我去上那买菜去了，现在买，因为我们家这不是俩留学生也快过年了，猴哥也得买点吃的吧，所以这个事儿就也没办法了，就尽量自己控制点吧，真的没办法。还有的网友问呢，说猴哥冬天为啥不干铲雪？猴哥为啥没干铲雪？我们那个就是那个广告你就能看出，多伦多园丁园艺就是那就是那个广告在哪？就在园艺铲雪里，园艺铲雪里头就包括。园艺夏天园艺，冬天铲雪这块，铲雪是个大项目、大产业，在加拿大这地方，因为很多人工资高的了，或者家里院大，或者收入高的，人都雇人铲雪、剪草、铲雪都是雇人的，这个很多人都在用人。这个是怎么回事呢？他每年10月份收钱，收到第二年的4月份，他就6个月的，他把这6个月钱收了，这个钱是靠天吃饭。如果不下雪，你算捡着；如果天天下雨，你天天得给你铲。但都有政府有规定，超过1厘米你就得去给你铲。如果低于1厘米下点小雨，你可以不用铲。但是那个活，你要是如果接那份收人家钱了，你签完合同哪儿你也去不了，因为你不知道什么时候下雨。这一冬天不下雪，你算捡着；天天下雪，你算你倒霉，就这么回事。但这活也很多，很多华人干，但猴哥没干。猴哥每年也都好回国出去玩什么的。所以猴哥就没有收这活儿，有的活儿适合你干，有的不适合你干，你一定要考虑好。钱这玩意儿，有的人该你挣就不该你挣，你不能硬要去挣。猴每个人也不怕钱多，猴哥也想干，但是你要是包这活儿收你钱，你一冬天哪儿不想去？
出去玩你都不可以出去玩两三天，因为你不知道几点晚上下不下雪，一旦下雪，你一定有的人上班啊，早上几点钟上班，你就得上班之前给铲走一个，就是猴哥拿 F150前面装一个铲车就可以铲了，这个铲雪很快的，一压也就10分20分钟的，就包就是一个季节的，他没有说我干一半不给你干，那不行，要不下雪呢，算你算我们这捡着，下雪天天下，你天天那个没有次数限制，就是靠天吃饭吧。如果天了要不下雪呢，你就算合适了。要天天下雪，你算你倒霉，就这么个活儿。所以说猴哥没有干，希望大伙儿知道啊。还有的问呢，说猴哥为啥不给那猫买点那个鱼罐头吃啊？这个猫啊不吃鱼，也不吃鱼罐头，一定吃那猫粮。俺家这而且猴哥家这猫挺奇怪，什么猫粮也不，你给它买再贵的猫粮它也不吃，它就吃一种三文鱼的猫粮。猴哥买什么它都不吃。就吃那种鱼的猫粮，所以猴哥昨天把那个猫粮给它粉碎了嘛，完了搞奶给它泡。以前它也喝牛奶，经常喝牛奶，所以猴哥就搞牛奶给它泡。我们家从来没买过羊奶，也没喝过，因为猴哥英文也不怎么好，也没买过羊奶，所以说就它爱喝牛奶，始终是在喝。平时就是没这病的时候也在喝，希望大伙都不用惦记它，挺好这几天，因为这个。到这个地方呢，因为养这个猫，你就得非得付出点。它有病了，尽量给它治，大伙不用惦记啊。猴哥，你放心吧，一定会给它治好的。但治不好也真没有办法，尽量吧，反正。但有的人老多人问呢，猴哥就是移民的事儿。如果你要想移民的，猴哥建议你们一定要来一次，因为来一次加拿大没多少钱嘛，一宿就到了，13个小时的飞机嘛。但是这个疫情期间就不要来了，过这时间你来一次，因为移民到这块儿。真的这种寂寞孤独啊，但是也有它的好处，这种阳光啊，还有夏天这种玩儿啊什么的，真的，反正它有利有弊吧。这个东西猴哥已经说过很多次了，也不想再过这点过多耽误大伙时间，一定你自己去来一趟看一看，因为你看到猴哥干这个活，猴哥这种收入啊，你也能大致猜个差不多少，就是干这种活，都是那种农村体力活。如果你真要有钱有技术，可以的。你看猴哥没，但猴哥净给有钱人干活，所以呢，你也看猴哥的活就知道在加拿大生活是什么样。猴哥是从黑龙江一个农村来的，所以这些活对猴哥来真的不赖。如果你像猴哥这么能吃苦，在这么干活，真的没什么的。园艺的活很缺人的，你只要可能撂一架子好好的干活，干的肯定会越来越好。在猴哥刚才不是铲雪了吗？猴哥为什么有的东西不能治呢？因为你已经这么大年龄了，今年都53了。你治一些个东西，每治一样东西都不少钱。你治完你将来你不干，你怎么整？像猴哥砍树的，我连锯都不敢让我儿子碰。你怕他们因为一旦出事很麻烦的，所以你来之前呢，一定要慎重考虑考虑来之前或者来一趟。因为咱们俩坐到面对面，我什么都可以跟你说，在这屏幕上呢或者视频不可以什么说，说完了也发不出去，对我也不好，我也不可以什么都说。当你到猴哥家来家面对面坐了。我什么都可以告诉你，干什么活，什么活赚钱，猴哥都知道。就是我自己知道的，不能说我什么都知道吧。反正猴哥不会骗你的，你要来了问我猴哥，猴哥都会告诉你的。所以说，搁这里猴哥就不太说那些移民的事儿了。这个事儿呢，你一定算这块这种寂寞，真的，你一定得耐得住寂寞。这一冬天接近6个月，就在你看这大雪，一整就5、6天，你看不着太阳，因为就这样，它是。湖边嘛，北美五大湖都在我们这周边，就是冬天就这样式的。所以说呢，猴哥呢就不在这里遇到了。猴哥本来说话也磨磨叨叨，也没啥文化。希望你来之前呢，到猴哥家来坐几个小时，咱俩唠会嗑，我都会告诉你们的。哦，好了，今天就说这些吧，等有时间再跟你们聊。有啥事你们就给猴哥留言，猴哥能回复就搁网上回复你们啊。好了，谢谢，再见。